上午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在这里要提醒观众朋友，出入时记得要佩戴口罩，保持社交距离，勤洗手，共同防疫，人人有责哦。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今天发生了哪些事。各式各样的卤肉饭一字排开，为的就是要吸引各地民众来参加2023基隆卤肉饭王者争霸活动。记者会中，参加活动的店家都精心端出自家最强的卤肉饭特色，让人食指大动。我都是这个是羊肉的卤肉饭，目前还没有听说台湾其他地方有人在卖，就等于说只有是我们基隆，只有我们基隆有特别有羊肉卤肉饭。对对，还有我们还有搭配羊肉羹汤、羊肉清汤，尤其羊肉清汤就是用现烫的，哦。就像台南人出名的牛肉汤，啊，我们是羊肉汤，大概十碗的分量，加上盘子大概有20几公斤。因为我们基隆是第一次办卤肉饭争霸赛，那我希望能够呈现出来，让大家知道我们基隆的卤肉饭是最好吃，也是最香的。所以我不辞辛苦，哦，再怎么晚我也要去准备这个碗出来。那相对的，我对我的料理也是非常有信心。希望大家能够在萧山路25号来尝尝我健康鸡肉饭里面的卤肉饭。好，除了这个之外，鸡卤饭，鸡卤饭就是鸡肉加卤肉，啊，是我们的招牌，也是我们的特色。好，希望大家能够来尝看看。因为我本来是做大便草跟油饭，那因为后来也有卖卤肉饭，所以说也有来参加这个活动，这样。对啊，这是什么样的口味的卤肉饭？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我的卤肉，卤肉饭是比较偏瘦了，就是比较瘦肉比较多。是是。对对对，所以跟人家不太一样，对啊。参加活动的卤肉饭店家卧虎藏龙，让人看见卤肉饭可以变化出不同的口味。店家也感谢市政府用心举办这次基隆卤肉饭王者争霸活动，让他们有机会展现自家的卤肉饭美食特色。也欢迎民众来基隆走走，品尝店家用心制作的美食小吃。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外籍渔工趴在直升架上，双手用环抱方式奋力将奖品包起来，连脚都不浪费。哇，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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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哇哇哇！另一头，外籍渔工和当地民众一起同乐，大家奋力往前冲，终于获得胜利。可以一起同乐啦，对啊，因为他们在这边也是蛮辛苦的。基隆区域会举办渔民运动会，邀请了外籍渔工也来同欢，现场提供家乡菜，让外籍渔工解乡愁。好假！现场还有多项闯关游戏。其中最特别的是人体夹娃娃机，用人体当作娃娃机的夹子，只要有本事让奖品粘在身上，就能够通通带回家。台湾的渔业，尤其是海洋捞捕捞的部分，这几年来其实都是仰赖我们外籍渔工。那即使台湾是一个充满了人情温暖的社会，所以我们很多的船东或者是我们的人民，对我们的渔工都是非常的尊重、爱护他们。那所以我们透过渔会每年办理相关的活动，那这个活动不只是说给他们物资而已，或者是付他们薪水而已，我们希望他们把台湾当成他们第二个家，充分的融入我们台湾所有的社会里面。所以我们所有的活动的设计里面，我们考量到的就是说，能够让他们看到他们家乡的食物，能够让他们熟悉家乡的事情。而且这几年来，我们不管在相关的设施方面、通讯方面，各方面的关怀部分不断的在进步，所以我每次在跟外籍渔工沟通的时候，在跟他们对谈的时候，我都说，台湾政府非常感谢他们，台湾人民非常谢谢他们，我们希望他们把台湾当成第二个家。包括议长童志伟、渔业署署长张志胜和立委参选人郑文婷、议员张浩瀚都亲自到场同乐。童志伟还与外籍渔工进行一场友谊赛。猜一猜篮子里渔获到底有多重？渔会第一次举办外籍渔工的一个活动，过去都是寒冬送暖，我想今天可以让我们的外籍渔工齐聚在一堂，大家一起玩游戏，体验一下我们这个基隆的温暖。
而且我想渔业是我们基隆发展的基石，那我们基隆也有两个一级渔港，那我非常谢谢我们渔业署张署长还有我们这个行政院农委会的重视，那我们基隆渔会可以蓬勃发展。那我们基隆渔会在我们简建辉理事长还有陈文清总干事的带领之下，我想这几年大家看到八斗子渔港环境的改变，我想非常的重要。这除了是我们发展的基石以外，如果还有加上像现在整理这么干净有观光的功能，我想对我们渔港的发展是非常有帮助的。照顾每一个阶层的工作者是我们的责任，那包括本级跟外籍的工作人员都是政府必须要照顾的一个层面。那尤其现在台湾的渔业发展已经非常的不同，更需要引进更多的渔工来协助我们的渔业工作。那我相信政府在这个部分都会有更好更具体的一个政策，未来我们进入立法院也会努力的来致力这方面的一个工作推展。在这几年大力来改善我们基隆市渔工的一个环境，包含它的一个置物柜跟休息的一个空间跟厕所都有环境都有大大的改善。那最主要就是要感谢这些外籍渔工长期对于台湾渔业对于基隆渔业的一个付出。那我想接下来未来我们也会逐步的再把这个环境来做提升，那希望把整体的渔业环境能够做得更好，那让我们的渔工能够觉得说台湾是他们第二个家。以往每年我们都发放一些物资给这些外籍劳工，今年我们比较特别跟基隆市政府渔业署还有警察局还有各单位的协助之下，我们举办了一些趣味活动，有人机大力士来让这些远渡重洋的外籍劳工来台打拼的外籍劳工们得到一些纾解，还有我们做在场先例有那个家乡的美食。除了举办运动会凝聚渔工的情感，基隆区渔会也将港区环境整理相当干净，要让渔工们建立强烈的归属感。这边热水澡我们已经洗了将近十年了，这是他们我们引以为傲，也是他们所有外籍移工在讲八斗子最方便的。其实有的移工是晚上作业，所以白天进来的时候他们洗个澡暖和一下比较好入眠，比较好睡觉，晚上也比较有精神一点。甚至这边的很多移工他们久了以后如果有什么问题，不管是祈祷式的问题，或是说放了很多物品的问题、仪式的问题，他都会直接找渔会来解决。基隆八斗子渔港为北部最大外籍渔工聚集地，渔业署和基隆区渔会长期致力于友善工作环境，邀请了外籍渔工参加运动会，希望让渔工在台湾安心工作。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十处将建制科技执法的路口，包括中一路和孝四路口、仁一路和爱六路口、仁一路和流民传路路口、深西路和深澳坑路口、东市街和暖暖街口、光明路和自治街口、信义路和义二路口、麦金路和安乐路二段路口、安一路和西定路口，以及五岭街和基金一路路口。这十处路口都是容易发生车祸的路口，取缔车子未礼让行人的标准就是车子要和行人之间至少有三根整木的距离。预计会在我们基隆市十个路口，那当然这十个路口是根据它的车祸发生数还有民众的检举数据衡量，那有这些科技执法，然后再跟警方、义警啊三方去合作，这十个路口基本上都是在讲行人友善，行人就是车不礼让行人的科技执法。换句话说，如果你车子到了那个路口，你要礼让行人，至少要有三个整目。因为他会判断，他还是用 AI 的那个技术来判断。市长谢国良上任后积极推动行人友善措施，成效很好，受到好评，因此中央核准将近3000万元科技执法设备经费给基隆市政府，市政府也将在全市十处容易发生车祸的路口建置摄影及侦测系统。市长谢国良表示，目前主要还是先针对行人友善措施车辆违规的部分进行取缔，让行人友善措施再升级，未来再针对行人违规的部分加强教育和取缔。车辆需要礼让行人这个部分我们非常重视，另外我们最近也针对了晚上有噪音影响到
居民的安宁的时候，我们也在加强执法。但是我们的科技执法在基隆有一些设备会越来越提升。科技执法是比较适合在重要大型的路口，所以我们在十个路口有这样子的一个机制建立。那当然我们希望驾驶朋友们慢慢内化成他们的一个驾驶文化，要做更多的礼让。另外我们也有义交弟兄们在比较多一些中型或小型的路口也在协助执法维护民众的安全。我们是认为现在你普遍以感受面来说，你可以了解到基隆现在已经是全国最会被行人最会被礼让的一个城市路口之一了。那但是你如果从这个交通事故的情况来看，那我们会觉得说有这个数字减少，但是还不是那么显著，所以这个部分未来我们会跟道安会以及警察局交通处再继续思考如何做得更好。那其实有很多是因为行人自己违规，所以导致了事故，那这个部分也是我们未来会加强教育以及甚至取缔的一个对象。至于什么时候可以建制完成开始实施呢？警察局方面预估大约明年中旬就可以全部建制完成。歌会过了我们就开始发包建制，大概要有大概六个月以上的时间，因为基隆这边有多雨，有从现在开始进入雨季，可能这个工程会有一点延宕啊。不过我们会针对这四个路口也是编排适当的警力跟义交来执法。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画面上是由基隆市政府发言人余志明、官销处代理处长郭宪平召开的2023最爱基隆年终演唱会宣传记者会，对外公布12月23号这个卡斯超强的演唱会将在市立体育馆登场。那呢，我们会由呢我们很强的这个主持阵容，分别就是由陈大天、还有阿喜、还有陈若颖来共同来进行主持。另外呢，也会有七组超强的卡斯阵容，也会在我们这场记者会当中来正式曝光哈。那首先呢，登场的就是我们暌违11年再度登陆我们基隆大型演唱会的安心雅来进行活动的开场。那再来呢，就是呢，其实大家非常我们年轻朋友非常喜欢的我们基隆不好意思，我们台湾本土的这个嘻哈天团，也就是911会坐镇压轴。那此外呢，也会有就是像我本人非常喜欢的我们的铁肺歌后戴爱玲也会一起参与。那还有就是很多我们现在呢年轻朋友少男少女非常喜欢的我们台湾的男子偶像团体，例如说原子少年，还有呢女子团体未来少女也会一起来加入我们的歌唱演出。那除此之外呢，也会有我们基隆本土的视障钢琴家，也就是哲成许哲成来担任我们这个城市的这个爱心大使，他也会在活动当中用他的钢琴来去感染每一个人的这个温暖哈。票券的发放的规划将在基隆的一个7区的区公所，每区有680张。那演唱会的一个座位的总数总共有6100多席。那索票的时间是从12月7号的早上11点开始。那票券是一个人限索票4张，那如果有剩余的票券，我们会提前在魅力基隆的 FB 粉专来公布，并且在活动的当天，就是12月23号活动的当天，我们也会开放，如果有剩余的票券，现场可以索取。因为以往的这个演唱会都是举办在12月31号嘛，那其实全台湾各县市政府也都在这个时间会举办这个演唱会。那我们把这个时间把它提早之后，其实非常就是对于要乔艺人的通告来说的话，其实会比较方便。这样就是我们在12月23号礼拜六的时候，邀请大家市民朋友一起来参加，一起来听我们这个非常厉害的这个911，我们本土的这个嘻哈天团，然后一起来享受我们基隆最有爱的一个氛围。并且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我们把我们冬天最浪漫的这个下雪的这个场景，也会搬到我们市立体育馆。我们也邀请到就是我们基隆市聋哑福利协进会，还有脊髓损伤协会，以及猫咪 TNR 协会，还有基隆市自闭症家长协会，还有台湾可思关怀流浪动物协会。我们透过年终演唱会的这个市集活动，邀请民众一起来做爱心。我们也会把呢这个所得，把它用于呢关怀偏乡的儿少，还有憨儿培育，以及呢终结浪浪等公益计划。除了凝聚呢我们社区的情感，也可以传递温暖还有希望。
官销处代理处长郭宪平表示，如果有剩余票券，市政府将提前在魅力基隆脸书粉专公布。另外，活动也将透过市长脸书及魅力基隆脸书粉专全程转播。记者黄少明、陈淑平，基隆报道。手摇杯来喽！哦，你们家里边下礼拜可不可以帮我们家打扫一下？下下就好，这样不好吧？你看哦，雇主聘用外籍移工需向政府申请核准，非法留用他人的外籍移工将处以15-75万罚锾。我什么都没说哦。聘雇外籍配偶工作前，应核对外籍配偶外侨居留证及依亲户籍资料正本。画面上是基隆六大工商团体年度团聚联谊的场合，包括市政府副市长邱佩玲、经济商业团体主管局处首长与基隆的重要工商业意见领袖齐聚一堂，互相沟通，共同思考如何让基隆的经济更好，提供更多优质的就业环境。商业会、渔会、农会、体育会、工业会，还有我们基隆市总工会，政治上属于基隆市的六大工商团体。那至于呢，我绝对会创造说我们基隆的一个整个经济的一个起飞，因为他们本质商业会、工业会、渔会、农会，他们一定需要人才，但是我们基隆市总工会刚好在这一区块会栽培人才，拿到证照还到回到职场去。当然，他们老板有了工人的协助，他们的公司的盈利事业的状况一定会突飞猛进的，当然会带动我们基隆市的整个就是经济的效益跟收入这样。这个基隆市六大工商团体联谊会的创会召集人是商业会与体育会理事长郑景洲。郑理事长表示，这是全国首见的一种联谊会，显示基隆人的在地团结传统。希望说这办是全国唯一有这个团体，因为这些啊，占基隆税收占一半，所有的做生意的都是商同款，不管说轮船、国际轮船所，还有包括殡葬业、旅馆都是商业总会底下的工会，工业会是我们就道仁工业区，还有我们的六堵工业区，很多时候大的工厂都是工业会，然后总工会底下有100多个会员，包括农会、渔会、体育会底下有60个单项七个区，所以基隆市大团体差不多这边占了一半，税收可以占了一半。我想今天是个蛮重要的日子哈，我们基隆市的六大工商团体这样的一个聚会，那今天做东的是我们基隆市总工会的理事长，那我想很多人都会觉得这种工商团体吃饭哦，大概就是一些企业家老板吃饭而已，但我觉得基隆最特别的地方是，他有把我们工会的龙头也特别来参与这样的一个组织，那代表了在台湾企业界跟工会。对的一些我们让基隆市民更好的目标是大家团结在一起的，那其实这个过程当中还有包括农会、渔会也都有参与，所以我认为在其他的县市也许可以仿照像基隆有这样的一个六大工商团体的吃饭参叙，那我觉得重点不是在吃饭啊，其实在交换意见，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其实包括市政府包括市议我们长期都有来参与相关的活动，就是希望借着这样的一个沟通联谊的过程当中，让更多好的公共政策公部门做了不好的部分也能够倾听他们的意见，让大家能够彼此改进，让基隆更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我们江定发理事长来承办我们这个六大工商团体的一个联谊参会，那今天有总工会代表，我想各个大的团体都在这边，那我们已经透过今天这样子的交流，大家一起来讨论面对我们未来基隆港转型，我们整个产业的发展那如何来面对跟因应，那也各方面也缺工的问题，我们大家一起共同来讨论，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平台，我们代表基隆市议会也全力来支持，那我们未来的产业转型也希望大家共同的投入参与，让我们基隆在未来的蓝色经济等等的发展上面都可以有更好的这个表现。那过去也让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让劳资关系能够彼此对话、彼此沟通，所以彼此的关系是非常的和谐融洽。那未来呢，在劳资两方他们有任何的这个产业的问题也好，或者是
工会的一些权益的一个促进等等，我们都会努力的在从中来帮他们来进行协调，让双方能够在共荣共好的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一起进展他们的一个工作。身为基隆子弟的内政部长林佑昌也特别赶到现场，来与基隆乡亲寒暄互动，同时也为中央跟地方增加更多的沟通联系管道，让基隆的发展越来越好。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充电车缓缓倒车，停在充电站，取下充电枪，用手机操作就能够立即充电。我只要把枪拔起来，然后把枪插上去。抢占电动车充电市场，业者插旗基隆，在中山二路新建一座高速充电站，有别其他充电站，一旁紧邻基隆港西岸，经常有邮轮停靠。高速充电站提供充电服务，同时能够欣赏基隆港景色。充电在过程当中大概是10分钟到15分钟的行为，下车附近走走，那像对面有个便利商店，后面的港区，其实对于旅游来讲，或是对于风景欣赏来讲，这个地点还享有一个交通便利。它在西岸高架桥下来就可以直接来充电。市政府跟港务公司事实上都把整个这个港口边的周边其实都设置得非常的漂亮。那我们作为一个新进来加入这个社区的一个业者，我们当然当周边的颜值都很高的时候，我们自己也有责任，所以我们把这个场地呢，我们希望设置的开阔，然后设置的舒服，然后也把这个场地的周边呢，其实都弄了非常多的美化上面的一些设施，我们希望能够不仅只是在充电需求上面满足，让大家来在这边充电的时候很舒服。那在等待充电的20分钟、30分钟左右的时间呢，在港口边稍微散散步，我相信都是一件非常惬意的事情。业者投资2500万新建高速充电站，外形乍看之下像是加油站，设置360kW 超高速充电功率，提供 CCS One 和 CCS Two 两种规格，让国内所有充电车品牌都可以充电。充电时间10到20分钟就可以完成。我们希望充电站都只是一个短暂的停留。那它充电速度越快，我停留时间可能只是10分钟到15分钟，基本上就可以维持我下一个旅行哦，下一个旅程的需要，甚至是家庭需求。我想高速充电这个部分对电动车车主来讲有它的必要性。以前特斯拉的规格，特斯拉它必须要找特斯拉的超充站，但特斯拉在2021年的 Q3 以后进了特斯拉的 CCS2 欧盟的规格，那欧盟的规格在第三方的充电站就可以来实施充电了，所以现在特斯拉也可以到第三方的充电站来充电，地点上会更普及更多啦。选在基隆港西二三码头旁设置高速充电站，临近高速公路和连接新北万里，对于节能减碳、政府发展能源政策、市府推动电动运具有双重效益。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点上一碗卤味，但配菜好丰富，撒上葱花，放入豆芽菜，还有青江菜。但这脸盆大碗的卤味分量，居然只是一人份。有边缘美食家之称的网红虾土豆，日前到基隆中山区某卤味摊用餐，想要印证网络上传说，到基隆某卤味摊点菜，千万不要要求菜多。贴文一出，马上就引起了讨论。有人说，没有要求加菜就已经很多，因为它便宜又大碗，便宜又大碗。对，有时候晚上买一餐，那隔天又可以带便当。对，一礼拜来一摆，一礼拜一摆啊。哎，哦，阿姨，大概来拢阿大店，差不多，非常多。啊，所以你常会跟老板讲什么？跟老板说，菜不要再加了。目前那个豆芽是100斤。高丽菜是一件大概30斤左右，然后例如说青江菜或者土白菜哦，大概一件大概33斤，每天要准备这个量。哦，菜价贵，我目前呢一路走来始终如一，一直都给，没有都不给菜，除非我买不到菜，我都会陆陆续续给。然后菜方面呢，会到台北去找，看有没有比较便宜一点的。哦，哎，一样的菜，那台北批发价比较便宜一点。这间卤味就位在中山区复兴路上，当地人都知道，菜放很多，已经超过10年以上。这一次网红挑战都市传说，在网络上又引发了话题。不过民众说，还是别轻易尝试，要珍惜食物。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
想要看看新鲜山药的家吗？跟着健在大哥爬上坡地，来到山药田。话不多说，赶紧先挖出一条胖嘟嘟的山药。这一条啊，差不多有10斤了。胖嘟嘟的山药出土，让人忍不住微笑。从门外汉到专家，如今种出的山药颗颗都很饱满，用对的方法照顾，保证出手的山药都具有高品质。你还是要有够给它一个养分呐、啊，跟小朋友一样，我种有机的肥料，啊，你的成本会增加，但是品质很好，种出来漂亮，啊，又不会说歪七扭八。接手爸爸的山药田8年，斜杠当农夫很累，但能够延续爸爸的心血，一切都值得。我爸爸留下来的啦，也不甘心把他放弃掉了，就延续他了。有收成就高兴了，没收成真的很累。这2年市府举办山药大餐的山药都出自这里，怎么吃最好吃呢？煮鸡肉，煮鸡肉很好吃，煮鸡骨、鸡头，很好吃。还有为家庭主妇设想的山药切块处理，86岁的奶奶将长相不够笔直的山药洗净切块，分装入袋，加惠上市场卖菜的民众。炒这张烤啊，啊像这样较歹就烤嘞，再不会啦。人这顿就安内煮嘞。而山药要好吃的秘诀，就是要坚持使用有机肥料，还要让土地有修身养息的机会。眼见整片的田地划分多个区块，有的种菜，有的长芒草，3年后在这里生长的山药将会健康强壮，让我们的市民哦能享福到有机的产品哦，吃得健康，不要掺得杂七杂八的。8年来，健在大哥越种越有心得，以注重山药品质为初心，希望让市民朋友都能品尝到基隆山药的好滋味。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你会选购一级能效的家电，但你的节电等级却只有5级。现在开始改变你的用电习惯，冰箱只需8分满，滤网定期2周清，冷气设定26至28度，玩转时间进化一级节电玩家，关掉冷气，随手关灯，白天到黑夜节电不停歇，节电从我改变。星期一，多多运动走楼梯。星期二，随手关灯要贯彻。星期三，衣物日晒自然干。星期四，定期保养勤擦拭。星期五，冰箱秒数认真数。星期六，节电插座要使用。星期日，节电天天是好日。